佛山有愛，我嚟接福。我係香港佛山社團總會主席蘇長榮，祝福大家馬年萬事如意，馬到功成。祝福大家馬年事業騰飛，心想事成。祝大家馬年一馬當先，萬事如意。祝各位佛山鄉親大家步步高升，前程錦繡。祝福大家馬年事業騰飛，心想事成。祝福大家馬年順風順水，一帆風順。祝福大家馬年龍馬精神，身壯力健。祝福大家馬年行大運。祝福大家馬年家肥屋潤，笑口常開。祝福大家馬年心想事成，萬事勝意。邀請你嚟佛山過大年，上醒獅，看龍舟競渡，登西潮山，遊順德水鄉，食煎堆油角，年味十足。拜祖廟北帝，保你好運勢，行通濟，包你冇閉翳。